飞机上尾随全部卖敌人。咱们去往哪儿啊 ？S 层吧，对吧？去 S 层。哈哈哈，他不知道有老六在偷听。中心车站打不了啊，一个直接外层拉车去 S 层了，这他妈那边太难了，直接落车库了，哥们儿，直接落车库。落车库必须制裁掉大分，直接落防区拿枪等他们拿车。随便捡把枪直接上，别想走了，哥们。上上。34，我操！兄弟被听到了，哥别补，哥别补，哥。我靠！操你妈了！你这该死！不是你一个单字为什么穿的这么老六啊，哥们儿？哎呀妈逼的，细灵！